最近爆火的创意萌版 Vlog 开场，相信很多人都刷到了。今天通过拉片的形式，逐帧拆解这个爆火视频的底层逻辑，看到最后，你也能够剪出属于你的创意短片。首先，对音乐进行剪辑。为什么要剪辑音乐？相同的 BGM， 为什么大博主的视频节奏流畅有张力，自己剪辑出来却拖沓违和？根本原因在于，成熟创作者会结合视频总时长调整音乐结构。时长较长的视频会穿插旁白，拼接多段配乐来分割节奏。像这个10几秒的短视频，则会针对性裁剪，剔除多余空拍，强化密集鼓点，让画面与音乐的匹配节奏更紧凑利落。接下来，我们就试着还原这个音频的剪辑。这个视频的音乐相对简单一些，音乐是这首，先给音乐添加自动采节拍2，在5和15.11秒处分割，删除中间部分，前半段音乐淡出0.3秒，后半段音乐淡入0.3秒，将淡入和淡出叠加在一起。这个视频只有12秒多，所以在13秒左右按键盘键 W 删除右边部分。这个视频还做了一个延长音，在倒数第3个节拍点向前2帧分割音乐，再向前1节拍再次分割，把后边的部分音量拉到最低，和前面新建复合片段。添加声音效果，选模拟，找到麦霸，空间大小70左右，强弱60左右。最后全选3段音乐，新建复合片段，同款音乐我们就做好了。视频开始有一个拉窗帘的音效，所以音乐的开始位置大概在13帧左右，可以用我们还原的这个背景音乐对其博主的视频看一遍，能否卡上节拍点。感觉基本上都卡上了，对不对？只是博主里面还有音效，我们跟着音乐波形图边分析素材边还原音效。首先要有一个概念，常规时间线剪辑是按照先后顺序，脚本剪辑按照分镜脚本，创意萌版剪辑的素材选择却没有规律性，但是看似无关，实则又有一定的关联。下面开始逐一拆解分析。先看第一个画面，红色的背景用贴纸做，先拉一个矩形，颜色填充红色，大小调整到铺满整个屏幕，放到素材层的下面。也还可以用背景填充去做，这个不固定。素材选择上用了一个拉开窗帘的动作，有点类似于遮罩的开幕效果，配合拉窗帘音效作为开始。接着是一个人物的负片效果的剪影，这是下一个素材提前一点出现，用位置、大小、关键帧做一个从下向上滑出的效果。这个效果应该是博主剪完整个视频优化的时候添加的，主要是为了丰富卡点效果，不做影响也不大。如果想还原博主的视频，我这里演示一下，博主是用视频做的，但是这里我用图片演示，做法都是一样的。把这个素材定格一下，用这个图片做演示，对定格素材进行抠像，把人物抠出来，属性面板调整，点曲线，调整 RGB 曲线，把左边的最低点拉到最高，右边的最高点拉到最低，负片效果就做好了。在负片开始位置向后5帧，添加位置、大小、关键帧，并删除右边部分，再回到开始位置，把人物负片向下移出屏幕，这个效果就做好了。这个素材的文字颜色就是和前面的背景保持一致。接着是3个连贯的动作，这也是我们前面说的素材选择看似随机，但是又是成组出现的一个连贯动作。根据音乐很明显的波峰处卡点，从左到右依次出现，并且每一个素材开始都添加3帧左右闪白特效，配合相机连拍音效。这里的文字是白色，是因为背景已经很抢眼了，文字就简单点。看音乐的波形图，又到3个卡点处，这里又体现了素材选择的随机性。刚刚还在家里，直接到了海边。这里是一个运动幅度比较大的视频，同时也是一个大景别的素材。为了缓冲前面素材快速变化的疲劳感，博主应该是希望这个素材的时长长一点，但是为了配合卡点，所以用字体变化做了快闪。这个效果以往我的视频也用过很多次，这里不再演示。这里需要注意的是，博主在这里文字快闪结束加了一个 whoosh 的转场音效，有点类似于这个波峰处对其文字快闪结尾，往后又是3个连续的卡点。关于萌版创意剪辑，这里还有一个点，大多数情况下，如果画面变，文字不变，或者是文字变，画面不变，这里采用的就是这个思维。第一个卡的是图片，第2个文字，第3个图片。博主的素材用的也比较细节，一个跳水动作，一个是落水动作，又是一组连贯的动作。根据音乐卡点，又是3个比较欢快的素材，这也是这条视频传递给我们的情绪。这里的效果是图片变，文字也在逐渐变大，双重变化，也是为了迎合欢快的氛围，营造强烈的情绪冲击。这个文字也是目前比较火的负片文字，配合萌版文字效果。简单演示一下，用一个完整的图片或者视频，添加文字萌版效果，选择合适的字体、字号等，同样调整 RGB 曲线，做出负片文字效果。接着又是3个相同场景的大景别素材，然后是一个全景别运动素材，这后面的2个卡点时长稍长一些。
博主又用了一次素材不变文字变的效果，搭配齿轮音效又做了一次文字快闪。接着又是连续的4个鼓点，相同场景的素材换了不同的角度，这里是因为场景太相似，所以同时也给文字做了变化。3个短素材，1个长素材，文字也在逐渐变小。博主这里又用了一个人物负片效果，搭配一个飞机穿梭音效，再次拉高情绪节奏。后面又是根据音乐卡点切换了6个素材。通过素材可以看出，前面3个是一组相似元素，后面3个也是。再向后是同一个素材添加了3个蒙版。这里演示一下，以这个图片为例，添加矩形蒙版，记住蒙版的宽高数值，下一个卡点向前2帧左右，添加第2个蒙版，把宽高都调到最小，打上蒙版参数关键帧，向后1帧，修改蒙版参数的宽高和第一个一样，选中第2个蒙版可以调整显示区域，第3个蒙版也是同样操作。3个蒙版依次出现后，这个画面又保留了一个卡点的时长。再往后，这2个航拍是各占2个卡点，第3个卡点长一些，占1个素材。再向后又是连续1个快切鼓点，一个素材大概3到4帧，连续6个素材。这个快切的蒙版形式也和前面3个不一样。最后再接一个大景别的素材，添加了2层有明显差别的文字作为结尾。整个视频我们就看完了。总结一下：1. 音乐选热门 BGM 可能会对流量有所帮助。2. 素材选择通过相同元素、场景、氛围增加视频记忆点，即便是节奏很快，也知道这个视频内容、这个主人公都做了什么事情。3. 大胆选用对比色，增强冲击感。不难看出，整个视频绿色的占比很大，博主就用了对比色红色，没有不协调，反而能够给看的人留下深刻的印象。